是刚着，今天我们要玩《疯狂动物园》这款游戏。这款游戏是我表哥推荐给我玩的，所以虽然我已经破到第二关，第二个地方，所以还是继续啊。然后目前破任务的话，应该是不需要的。目前主要找新的，就是新的动物比较好。目前先专注于找新动物。好，如果你有大象的话，我个人觉得骑大象会比较好用，因为大象冲很快，也可以撞人，也可以撞人，这非常方便。然后，目前我骑的这只有的名字叫阿萨，不敢介绍。目前我刚找那只鸟名字叫做非洲披风啊，披风野鸟。野牛新手册怎么弄的？我们回动物园看一下怎么弄的。好，来看那个套住越稀有的生物。哦，动物越稀有可以拿到更多 CP 值啊。好，开始。鸵鸟上，鸵鸟你怎么这样？没义气的鸵鸟。就算你这只鸵鸟没有义气，也要有义气呀。上啊！大象不是能把一切都摧毁吗？为什么除了岩石也不行？好，重新来吧。太笨了。抓！抓！抓！看我换！刀枪者现在在高铁站。哎，生气了，拜拜！我不需要你，我还是谢谢你前面的努力。啊，死了！刀枪者，我超烂。好，上啊！今天影片如果没有破10万，就不会再上传影片喽。那是我表哥乱讲，请不要相信。我是会继续拍片的人，不会像这样摆烂。对了，如果有空的话，我应该是每个礼拜五会出新片，所以如果要看的话，可以订阅我。之后呢，再按个小铃铛就可以了。啊，生气了！黄金3秒钟的时间，让你按铃铛。我们，鸵鸟冲太快吧，花钱。刀枪者今天晚上吃寿司。啊，又死了。好吧，重新开始。要开始啊！一开始挂。好，我们做完最后一次。好，我们做最后一次就直接结束今天的影片，不像买款。如果这次没有破5000米的话，我们这次来个5个喜欢就好了。2000米，5个喜欢。好，2000个赞就会出新影片哦。那是我表哥人讲，请不要相信。我们超过5个喜欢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目的就是1600米。太少了，2000米。好，抓！野牛还是比较好用。好，过最高纪录了，168米啊，差一点。来，再一次吧！哎，直接挂掉。你不是说最后一次吗？再一次。我们今天任务就1600米好了。我抓！
关心他。请不要听我表哥讲，我们今天破1600米就行了。1000万。不要听我哥乱讲。冲啊！是，好吧，那我们破1000米就好。你已经破1000米了啊。我们今天破1000米就好。好，再等 ，OK。可恶！拜托你，我不需要你。不过还是很谢谢你你刚才的努力，我不会记得你的。我抓你！来抓你！好，我前面有一只好的牛，抓你！抓你就是最好的选择。我撞！我叫你跳了哦。好吧，那我们破1000米了，那我们就来挑战1500米。骆驼生气了，赶快换匹马，应该是换匹马，然后再换匹牛，换匹猪，再换匹牛。好，抓，那有吗？抓死了！可恶！上啊骆驼，上啊牛，上啊大象，把一切都赚回，包括你这个。I did it, I can fly。奇怪。上啊大象，把一切都赚回。小蛋姐，个挂，我们破1500就好了。抓！上大象，上骆驼，上牛，上大象。上牛，上斑马，上骆驼，还是上鸵鸟，死了！算了，我们1200就好了。算了，1000就好了。我们1000就好了。用大象最快到1000。死了，算了。好，那今天实况到这里结束，喜欢的可以订阅哦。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